号外！先锋名侦探二人组又出山了。张匡胤和白冰兰两人追查可疑的商队，不知不觉在山中迷路。两人不得已找到了一处村庄，不过两人不管怎么敲门都没有村民理睬。到底是道门子弟，要是大风这等凡夫俗子啊，肯定早闪人了。终于有一位好心的老爷爷收留了他们两人，并且告诉他们这里是天目山，而他们村庄就是天目山西边的云中村。没多久，张 Sir 就开始了日常破案流程。村长交代，在半个月前，有一位名叫夜魔的魔头出现，魔头从天而降，挥手间就是漫天鬼火。在这种危急的情况下，村长还坚持了谈判，询问夜魔是要钱还是要东西。夜魔也算直接，他想要云中村所有人离开，并且告诉村民只有1个月的时间搬走。这夜魔是拆迁办的嘛？村长提供了犯罪嫌疑人夜魔的主要特征：一双猫耳，双爪尖利。张匡胤断定这个夜魔极有可能是妖族圣徒幽灵客，于是两人坚决要留下斩妖除魔。相传天目山东西两峰峰顶各有一湖，就像一双巨大的眼眸。上古时期有天兵神将镇压恶灵在此，天目山中一直还藏有异宝神兵的传说，只不过一直没有找到线索。几天时间过得很快，夜幕降临，众人都在等待夜魔降临。张匡胤关键时刻能靠谱吗？这次捉妖又会带来什么新线索呢？欢迎评论给大风留言，关注大风说，收获一大波。